劳逸的症候，比如说饮食所伤，就可能饮食不节啊，暴饮暴食、乱吃东西。啊，劳逸所伤啊，他可能是说体力或脑力过度劳累，可能一直在运动，没有好好休息，或者他半夜不睡觉等等，那个都是有可能的。所以这圣诞节的话，其实他们不适合吃圣诞大餐。当然是不适合啦，饮食比较简单一点比较好。有时候暴饮暴食，跟着我们一起过节。通常不需要，通常都是人的一个问题啊。其实他们过节，我觉得顶多就一个小小的庆祝就好，不要真的吃的太过大鱼大肉。所以让一个比较大的节日过后，动物园都非常忙碌，因为大家都乱吃东西。像中秋节就很常见，可能吃了烤肉什么的，然后马上给大家一堆拉肚子的问题会过来。所以像圣诞节这种季节，可能大家会比较多吃甜食，我觉得就也不要给他们吃太多，不然其实他们很多东西不太适合吃。才能到房事所伤，那这个比较像是跟没有节育有关系，可能这些荷尔蒙的问题，可能就是母狗来讲，它们就是容易像子宫虚脓啊，或是乳腺瘤等等。那公狗的话，就是跟做一些肿大、睾丸肿的相关的问题。所以其实有时候其实有绝育的话，可以避免到房事所中的一些问题出现。